我们是居住在加拿大大西洋边的凯文一家。过去我们开着自己改装的房车环绕北美整整一大圈，在结束了近一年共42集的第一季北美房车环游之后，我们回到了加拿大大西洋边的哈利法克斯，又过起了平凡却很快乐的小日子。本集我们带着两个宝贝去逛起了超市和 shopping mall。 疫情期间连全家一起去超市买菜和逛商场都变得无比幸福。在隔了很久之后，我们又一次骑着滑板车来到了与世隔绝的 trail 深处的湖边，伴着美丽的湖景野餐。接下来就跟小伙伴们一起分享这集的 vlog。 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点赞和订阅哟。今天哈法下着大雨，烟雾缭绕的，我们在雨中跑出来吃东西了。昨天哈法的病例数终于归零了，现在堂食全都开放了。下着雨吃 sushi，走吧。今天咪祖排队，我们今天来这儿之后要先排个队才能进去。看凯琳戴着小口罩，好 Q 萌啊，第一次戴口罩。吃的吃完饭啦，现在我们要去逛超市。哇天哪，快快跟着爸爸，这雨下好大呀。这回凯琳可以戴口罩了，我们就可以一起去逛超市了。我们现在开到了 Shoppes， 然后现在我们四个要一起进去逛超市买菜。我们可以一起去超市，就是因为我们的小宝贝儿可以戴口罩了。凯琳戴上小口罩，所以我们全家都能去超市了。这超市的空调开得好足，这多新鲜啊！啊，蔬菜沙拉。这买了就赶快吃。好哇，外边下着雨，然后这里边空调开得这么足，好凉啊！感觉现在疫情连逛个超市买个菜都这么幸福呢。好新鲜的蔬菜，这是小葱，这边小葱一捆是0.99加币。凯文小宝贝一进来就被小柿子给吸引了，他吃这个小柿子。来一个小盒吧。看给凯文高兴的。西瓜今天也打折，原价7.99，现在4.99。西红柿现在越来越贵了，黄瓜也好贵，这儿的黄瓜1.99。啊，这就是羽衣甘蓝，这个怎么吃啊？现在网上看他们都在吃羽衣甘蓝，就生吃啊？生吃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把它切成碎碎的，哦，跟沙拉拌在一起。那来一小捆吧，尝尝。I just wanna have fun and have a good life.超市的感觉怎么样啊？好开心呐，啊！看哥哥已经疯狂了，哥哥已经开心的不行了。好多的饼干、面包啊！哇，好多的蛋糕啊，真好看！哇，看着好好吃的样子。15.93。哇，这个给凯琳高兴的。Thank you. Hope that you're right on track. For 22 and some. 哦，看到了一款，这个是玫瑰味儿的，这是饮料吗？看着好好喝啊，果断的拿走一瓶。
的花好美啊。买单，自助买单。我们买了这些东西，一共花了116加币。购物完毕，现在我们要回家啦。看给凯琳馋的，哥哥在这吃冰棍儿，他就在那扒着看，然后就想也吃一口。他吃一个 share。能裹。这个我是 strawberry， 它的范儿。好棒啊 ，Kevin！ 这也是小欧叔叔送给 Kevin 的小滑板车 ，Kevin 人生中第一次骑滑板车，超兴奋。爸爸要给演示一下，这个太搞笑了，我靠！哇，他们好辛苦啊！现在外边30度，在这儿修路，这些花都开了，好漂亮啊！哇，今天哈法30度，好热呀！然后我们带着两个宝贝来逛 shopping mall， 小贝猫也睡着了，赶紧带着啊！行，走吧。好吧，准备完毕，现在我们要进 shopping mall 了。外边简直热到喘不过气来，30度。人还不少啊，以为今天没什么人呢，特意避开周末来的。凯琳已经彻底的 happy 了，好久没见过这么多人了。下面就是 food court， 我们在这儿观察了一下，感觉最那边靠着阳光的地方，这边人少一点，可以去这儿吃。我们现在再吃一个别的，再选一选其他的。吃饭的时候，有一个看我们视频的一个妈妈带着小女儿，然后认出我们了，然后跟我们聊天。我们先来这边逛一逛，全都是户外用品。看我们的小可爱，逛商场的感觉真好呀！我们已经很久很久没有逛过商场了，自从有了疫情，就几乎没法逛商场。这里真凉快，对，往前往前蹬，踩，使劲，哇，好棒啊！还挺没劲儿，还不行，还再大一点。对，还是太小了。看看，哇，好酷啊！哎，好像还是前面那个好看呢。就是买前面那个。把这个手里的这个带上，妈妈看看。啊，我觉得是不是这个好看一点啊？让爸爸选吧。你这个。啊？哦，这是小孩的吗？是。哎呦我天，好帅呀！凯文小宝贝儿收获了太阳眼镜一副，哈哈。啊，好帅，好帅。
Made in China 的，太大了。哇，这帽子挺好看，就是太大了。哇，凯文戴这帽子好帅呀！好可惜啊，我们看中的那个帽子没有凯文的尺寸，太可惜了。继续上楼。这样反着戴，这Zara好大呀！小宝贝已经睡着了，现在我们要在Zara再逛一逛。小可爱睡得好香啊，这皮夹克好 fashion！ 哇塞！哇，一位小帅哥诞生了！凯文，看妈妈，看妈妈！真好看呀，凯迪不用戴了啊、太帅了就这样吧，爸爸领着你坐、哇，这个云彩，这个云彩好漂亮啊，感觉到了天边一样。小宝贝儿，哇！哇我要骑自行车。不是自行车，是滑板车。看我们的小可爱，看看这小肉手和小肉脚。凯文小宝贝儿好帅呀！戴上了爸爸新买的小墨镜和帽子，真好看。凯琳从这个里边出来，好开心呢、啊！给他戴上那、一会儿给他戴上那个帽子。好开心呢、啊！樱桃小丸子出发喽，我们要出发啦，我们的大头外星人上线了，噔噔，这是我们第二次来这儿。上次我们来这儿就觉对这个桥印象特别的好，特别漂亮，但是上次我们赶时间，想多骑远一点，然后就没在这桥停留。今天我们可以慢慢的欣赏欣赏这个桥了，好漂亮呀！我靠，你发现这桥生锈了，都断了。对啊，这个桥上面这个红色是铁生锈的颜色。生锈了，你看这个锈的都断掉了。真好看。应该还结实。哇，这景色特凉快啊！看这景，好凉爽。好玩吗，凯文？好玩。好凉快。来，咱俩再下去。我追你，你跑。不要，不要。不要啊！不累。你累好。一会儿咱们去吃麦。凯文好懒。哇，好美呀！对啊，这儿太好看了，我好喜欢这个桥啊。没人，我特喜欢这个 trail。 是的，这条 trail 都没有人，我们上次来就没有人，这次来还是没有人。对，所以要把这黑色升级，至少要升级成这白。我们现在买了个新的滑板车之后，就发现了我们之前那个老款的滑板车电力不够了，因为新买的这个才用掉了一个格，然后我们那个旧的就已经用掉一半的电了，所以他们两个现在不太搭配。我们正在考虑把那个旧的也卖掉，然后升级成两台新的。出发，接着出发喽！我们要去那小亭子里面去野餐。我们又骑到了这个小亭子这里。我们可以扔石头。啊，可以扔石头，凯文还记得呢。我们要在这个小亭子这里野餐，今天爸爸背了一书包的好吃的过来。这里好安静啊，太爽了。好棒。 We get up the light in me。 看看我们小凯琳也坐在这儿吃野餐呢，他
太可爱了。小松鼠不能碰，只能看。对，只能看。哇，小松鼠在这儿呢。